走走走走，我们小手拉小手，走走走走走，一同去郊游。嗨，小朋友，你是不是跟我一样很想去踏青呢？虽然防疫期间没有办法爬爬照，不过冇要紧哦。今天俺们有请每一个小朋友一起乘着高雄在地故事的翅膀游历高雄。Are you ready? Let's go! 那今天向日葵姐姐要为大家介绍的故事叫做六堆齐行盖身去。其实盖身去是客语哈，六堆齐行归神七，六堆齐行归神七。这整个故事的内容是取决于六堆客家文化园区里面行了讲讲六堆为主题。那请到了我们高速大陆关的人气吉祥物大师兄为主角。那我们就跟着大师兄去看看六堆齐行到底会发生什么有趣的事情呢？6年的3万人哦，大师兄来到俺的六堆的客家文化园区参加校外教学，太日头晒到伊头昏眼花。于是呢，伊来到客家文化园区呢，伊就请一个角落提休息啊，便恍恍惚惚。睡起了哟，睡梦地背呢，伊拄到伊去家做一个南山带勒嘛，起一提船头风，提起的望向远方，突然间海面掀起了整个滔天巨浪，也规个船呢，摇摇飘飘。速度太杀头，顿时四分五裂。大师兄吓得赶紧大声：“救命哦！救命哦！”个时间，所以把狗年呢锦鲤、锦乖不易草香，就个个飞奔而来。油纸伞怪呢，就撑开整个纸伞，帮他挡住海水。然后呢，烟缸婆呢就想起了他的大肚子，把整个海水都吸为牙，胎肚失红。娇小的我们的花仙子精灵呢，就说：“看我的厉害 ，Go！” 大师兄的斗笠瞬间变成了一个飞行船，把大师兄就救起来了。哎呦！惊魂未定的大师兄，哎呦，感车倒车，他加落天数哦！能喊恁办人呐？哎呦会赖呀！油纸伞怪呢，就非常的得意说：“我们这些精怪都是智慧的化身哦。”蓝山仙呢就加了一个：“也喊那3百年前的台湾海面上都有勇敢的客家人哦。”正冒着生命的危险，想渡过黑水沟来寻找更加好的生活。花精灵兔讲：“接下来就会搞本一个创业的任务哦。”烟缸婆呢就怪慈祥讲：“唔是少，迄种唔遇到困难的时节，就看讲，俺哋兔来吞天数哦。”没给啊！大师兄喊前回神，都真乖都走回来。大师兄自己四轮机的飞行船，望着海上的客家人，他们经历千辛万苦，吃了很多的苦头，经历了整个海浪，然后来到了台湾的南部，去到下淡水溪往上迈进，来到南总，南总就是现在屏东万丹的四围村。来到南总以后，再往整个东港溪的流域开垦。突然之间，看到安多土匪哦，安多人来开始上边。盗贼四起，每个客家人拢苦不堪言。
啊，这时间哦，啊，俺们的大师兄想要蹦出耶，唔对，要停来蹦出，伊都面到烟缸破腿讲，要讲啊个暗号，伊都来吃看啊，讲，突然之间，哈哈哈，烟缸婆的声音出现了，腿讲，唔要为打拳哈，唔可以教人来练拳，保护人自家。大师兄说，俺有冇想到呢？大师兄就带着村民们开始集中起来练武术，来强身抵御外物。他家都来练团哦。他赶紧看到大师兄身手不凡，就对讲：刚来做俺们大统领好冇？做俺们大统领来带他家来练武，来抵御外物。这时候大师兄就讲的哦。像练武还能做唔得，俺哋冇同俺哋总头总面，而来布置，而来做一些，种乜嘅啊？种赤足，个呢，而来做插门，有东栅门、建土墙、西栅门、南栅门、北栅门，然后而替俺哋总头西主位，挖土沟、挖壕沟，安尼咯。总头总面来做白工，来保庇俺哋，安尼开张，也唔有坏人来同俺哋怎么样，而来破坏俺哋嘅总头，个呢白工又可以安定民心。安尼讲以后呢，他家出冲下天数来做嘅哦。村头总头总面安天以后呢，他家就归欢喜大师兄嘛室内呀飞行船。一来近看，有一年哦，伊看到有一个地方乌烟瘴气，伊都决定要同船呢停下来。看到乜嘢啊？村民们都提讲哦，都同大师兄讲，太水来几下咯，俺哋规夜总头咯，都惊本太水打走，啊冇落雨几下咯，规夜总头。无水来灌溉，用的喏。个时节，大师兄面到，俺们呢阿婆教伊的，要讲乜个暗号啊？还记得冇？讲，错，讲一下喏，花精灵都来哟，都来同个乌云吹走，安尼水都点起来，都冇落雨的哟。大师兄就想，评论花精灵都听到水源头，浸到个水源头。大师兄都同他讲，俺们他家来就地取材，把村子里面的竹子、杂草、沙石、石头来筑水圳，这样饮水就可以灌溉。村民们就说这样很棒是个好方法，就用大师兄的方法，就开皮做圳。大功告成，大家不仅雀跃欢呼，俺们农田有水耶哦！哇，大师兄新建好我们的水圳，大家可以饮水灌溉，然后农田的农作物可以顺板来生长。他家有个辛苦替农田方、水圳方来天数做工。唔过啊。没水给下，俺要用湿水呢。大师兄这时候就想，来推量他家来找水井吧。伊都囤嘅水井用骨头凿子开始来做，突然之间爆水的哟！村民们都讲涌泉来了，涌泉来了。大师兄都提倡言讲，个水井做好诶，今年今日啊。平常时要珍惜水资源，没水给下养来用水井。平常有水土没用阿得水井。大师兄，谢谢你，我们终于不用再挑水喝了。经历了千辛万苦，这些水系统也开凿成功了，解决了农民灌溉，而且呢，平常饮用水的困境。大师兄。总统乘着这个太空船到处遨游，
看到婚姻家呢，听安尼呢农田地边一锄田就是把田里的杂草把它尽除掉，锄田，然后呢，整个村庄六堆呈现了一片宁静和乐的气氛。安讲哦，游子闪过来，以为大师兄在有呼喊他。这时候大师兄不好意思说：“俺没喊啦，我是看到前面有鬼讲的什么耶，讲安讲哦。那我既然来了，我就帮你喜欢的这个小美女撑伞吧。”安讲就是客家话的安讲就是华语里面的很漂亮的意思。谈论讲一拜安讲，花精灵呢，接着就说，阿德这些盘花呢，我可以晒干，平常泡在水里，可以洗澡，可以驱魔，而且呢，可以保平安哦。哇，大师兄这时候觉得整个六堆庄都非常的宁静祥和，回想起大家一起披荆斩棘，而且辛苦耕耘的这整个过程，觉得真是不简单呐。庄民们这时候呢，就准备了贡品，然后要到田头、田尾、庄头、庄尾去祭拜我们的伯公，感谢他一年来的保佑，也采了花来做盘花来供我们的伯公。这时候啊，整个村民们就说：“感谢伯公保庇俺的种头种米，规个村民一年度里拢平安顺遂哦，有冇？有。”每年呢，我们播种前也会庄民们设坛向伯公祈福，就是向日葵姐姐讲的祈福。到了秋收的时候呢，农民们呢，在农历前、过年前也会摆放了非常多的贡品，摆上盘筏来感谢伯公一年来的保庇。这个叫做晚福，就所谓的春祈秋报的由来。希望俺们伯公可以继续保庇，来年俺们种头种米所有的村民拢可以平安顺遂，五谷丰登。大师兄这时候看到戏班台上有ที่表演呢，小阿妹耶，哇，小桃妹多才多艺，上个又安讲哦，规个木族啊。离唔开俺的小桃妹的身旁，哎呀，身边突有个婚姻家，就讲大师兄，我可以按介意俺的小桃妹，我同做么年好嘛？这时候大师兄佢快些点头，哎呀，我同你做么年多谢。两个人的粉丝呢，都提媒人婆安尼。帮忙促成之下，就可以偷其内哟。大师兄非常欢喜的跟这些精灵们分享他要偷情的欢喜悦。这时候蓝山仙呢就讲：“我跟南山嘛，存包鞋啊，本周家走。”这时候呢，我们的纸伞精灵呢就说什么？我呢，这个呢，也可以当你的嫁妆，让你多子多孙多福气哦。所以客家人送伞不是散开的意思，伞呢，伞的国字用一下，是不是四个人，然后下面有一个十，上面还有一个大人，就是非常多人的意思。而且呢，圆形的伞代表圆满。希望大师兄跟小桃妹的粉丝可以圆圆满满，偷情以后呢，可以经过多些年呢，多子多孙多福气。这时候呢，婚礼娶进来了，小桃妹准备穿好围裙而走
翻本俺的大师兄说，去到厨房底杯，低头睇到安公婆，安公婆叫了一声，有嘛还是呢？小桃妹，这时候安公婆安尼问，小桃妹就讲，我唔晓得煮菜，我唔晓得煮菜，我想要煮好食的东西，不我的大师兄食，唔得安样诶。严公婆这时候就讲的哦，平常唔好煮菜，一下养来饭吼，我讲要记得，我哋客家人食的东西呀，有特色，有细温细炒。嘛，按到细温细炒呢，就会记得干、泡、腌、酱。你调味的时候会记得咯，咸、肥、香，你把握记下技巧，你就可以煮更好吃的饭菜不呀？大师兄来是哩哦，小桃妹。第一安尼方法就改欢喜哦头前嗰边安布就改欢喜，应该讲头前嗰边安布头都第伊晓得煮菜也唔晓得煮菜啊吼。头前嗰边呢，哇小桃妹加本大师兄，伊还能一个改太嘅方法哦。那你每人婆都讲小桃妹佢幸福个，嫁俾一个太夫人家，今日唔是食苦哦。个方法蛮多方法咯，都客家人啊，穷乡的人啊，会喺你提一个地位，吼，个屋嘅地位有真身，身边的侧身，也会比起来，都穷乡的人喺你提一个大合城里面。合起来的四周都有房子的三合院，就他们都房房，好，您可以去客家中看看哦。个房房地位呢，嘿，地位穷乡的人，穷乡的人连成，所以个总头图香林诶，个一片香黄诶，一片香棕诶，图案来分出来房房。大师兄终于跟他喜欢的小桃妹如愿的结公婆哦，所以都纷纷喜喜替客家总头成法。结果呢，成法以后呢，有人呢渡到天公山。天公山这边呢，客家中有一个习俗，就是要把平常收集的字纸。挑到禁字亭去烧，所谓禁字重文、禁字习纸的这个客家传统的习俗，土体爱而送你讲迎圣机送字子灰哦，哈，噶多代突然之间，提手给他古夜禁字亭发出白烟，这时候突然之间。大师兄醒了到底，他发现小桃妹不见了，他竟然在六堆的客家文化园区刚醒过来，原来一切都是梦。那接着会发生什么样的事情呢？大家有空请到六堆客家文化园区看看大师兄后来会发生什么事呢？在这里，向日葵姐姐就卖个关子哦，一定要请大朋友、小朋友问爸爸妈妈带你去六堆客家文化园区看看。今天的故事就分享到这边了，大家下回见喽，拜拜。大家好，我是乌头省代的庞秀仪。我是舞蹈生态系的彭小英老师。然后因为疫情的关系，大部分很多爸爸妈妈跟小朋友都在家里，所以我们特别规划了线上的亲子舞蹈课，结合一点客家元素。因为今年刚好是六堆建庄300年，所以今天的课程的地点也非常的特别。我现在人就在六堆，在哪里呢？大家刚刚看到喽，这里就是一个非常美丽的舞蹈排练场，那这是在地艺术家曾定凯老师的舞团跟舞蹈教室所在地。嗨，定凯老师。嗨，小英。嗨，大家好，我是鼎泰，也是一伙人表演制作团的团长。
什么你的团名要叫做异火人？小英是客家人吧？嘿，还没有厉害感。我也是哈嘎尼哦。那你知道吗？哈嘎同血脉的人住在一起的地方叫什么？很多后否。对，伙房嘛，对不对？所以伙房就是一群人聚在一起的地方。那我希望我这个舞团是为艺术为血脉的艺术家可以聚集在一起的地方。所以我才取异火人表演艺术团。哦，那我们现在所在是在六堆的哪里呢？这里是屏东的长治乡，也是六堆的前堆，也是叫做火熊中、火烧庄的地方。哦，就是历史事件非常有名的火烧庄的所在地。对啊，不过那小优我问你啊，你平常在哪里啊？我平常主要活动在台北。那到底是什么风把你从台北吹到我们屏东来呢？前面已经讲过，因为今年是我们六堆300年，那我们对接下来有很多来自各地的艺术团队也都会逐渐的进驻六堆，和在地的民众，我们有一个庄头剧场，所以就会今天来到这边拜访林凯老师，然后要和在地的伙伴们一起来做这场线上舞蹈课程。那我们现在就马上来开始课程咯。那我们现在要先开始来稍微暖身一下，因为我们现在在六堆，六堆是一个水文非常丰富的地区，有非常多美丽的水郡和河流，所以我们要来玩一个河流的练习。好，我们先邀请小朋友们摆一个像山一样的姿势，高高低低不同形状的山都可以哦。我们两个有默契。好，然后爸爸妈妈的手用手掌像一个河流一样，然后我们要开始，从山顶流下去，你可以自由的有不同的路线，流，所以是透过触觉来稍微把宝贝的身体打开来，然后我们要交换大人把一个山的造型。山，两边都有渐渐的山，用手对，要经过身体的全部的地方，很好，很温柔的像河流妈妈一样触摸着山，仔细一点哦，看哪里没有流到，脸可以流一下，对，耳朵有没有流到？OK， 好，我们两个都轮流过了，现在我们两个人要来稍微即兴一下，用你的手，对，两个人的手像水，像河流一样绕来绕去，所以你可以穿过，你也可以穿过我，从后面抱你一下。最后我们一起流到地上，把水流出去，伸展一下，大大的伸懒腰，暖身结束。暖身完毕，我们要来进行一个节奏的游戏。我们要先跟着大家一起拍一次，这个节奏非常简单，就是这样。OK， 好，那我们要站起来咯，所以请大家要用不同的身体的位置来做这个节奏。好，我们先一起用脚好不好？大家一起用脚猜猜看。对，开始，1、2、3、4、1、2、3、4。好，我要邀请我的小伙伴们想想看，嘉欣，你先想一个身体的位置。哦，他是用一只脚，那我们跟他一起哦，对，开始，1、2、3、4，再一次，1、2、3、4，好，凯西，你要用哪里？跳的，很好，大家动起来哦，预备，开始，1、2、3、4，1、2、3、4，好，换你，林姐姐，手，好，用手，2、3、4、5，好，我们一起来一次哦，对，开始，1、
三吸，一、三吸，很棒。好，最后换小英老师，我要邀请大家全身动起来，所以全身都要扭，OK 吗？预备，开始，一、三吸，一、三吸，很简单吧？好，那我们要请看节目的爸爸妈妈跟小朋友们，你们可以自己发明自己身体的部位，然后你就可以一直玩这个节奏的游戏。接下来我们要玩一个跟六堆有关的身体游戏哦。刚才前面我们有讲到说，因为6堆300年，所以今天小英老师来到这边，跟一伙人的大家一起来进行这个线上课程。那即将在明年的4、5月，我们会有庄头剧场，会跟在地的民众们一起演出。那我负责的区域就是交流的区域，在大陆湾，大家有去过吗？那你们的附近都没去过，那我们来介绍一下大陆湾最有名的就是它的石狮宫。大陆湾有3只石头做的石狮宫，然后是在地的耆老温玉光阿爸，他教我念了一个长辈传下来的一个石狮宫的念谣。我们今天用这个念谣的概念来玩游戏。这个念谣叫太阳管的沙石宫，以为蓝水沟洞红。原来这念谣很长，然后我就讲头跟尾，就是大陆湾的石狮宫，它会拦水又挡风，非常的勇敢，然后很有力气的保护着大陆湾的居民。那我们今天要怎么玩这个游戏呢？我要把大朋友、小朋友变身变成狮子。好哦，我要邀请爸爸妈妈跟小朋友变成狮子，然后为了让大家运动多一点，我们做屁股高高的狮子，很强壮的，在家里爬一爬，对，凶猛的、又强壮的狮子，跟我们的石狮宫一样，非常的勇猛，保护的地方，对，在家里自由的爬一爬。好，然后第二个游戏，当我说小狮子躲起来的时候，请你躲到妈妈狮子、大狮子的肚子下面。预备，开始，小狮子躲起来，躲起来，我们变成石头狮子都不动了。好，出发，走。好，速度会越来越快，小狮子躲起来，变成石狮宫不动，很棒。好，再出发。好，这一次我们要让大狮子稍微微微休息一下下。接下来的游戏叫小狮子过山洞。大狮子，对，你可以把各式各样的造型，对，运用身体的造型来，高高低低、大大小小，挑战一下我们的小狮子。好，观察一下哦，爸爸妈妈的身体哪里有动动？对，你可以宝贝一些挑战，大大小小不同的动，对，灵活的小狮子，很厉害哦，怎么样都可以过得去。家里有家具，你的脚也可以跪在椅子上，然后增加一些高度的变化。OK。好，我们刚才说太阳馆的沙喜宫，它很厉害，它会帮当地的人拦雨又挡风，保护当地人的安全，所以我们要加入浴巾来玩石狮宫的舞蹈游戏。那我们第一个部分先邀请小朋友拿浴巾，小朋友要当什么呢？你们的角色是风，很狂暴的风吹在大陆湾。好，站起来吧，动一动。然后呢，大人是英勇的石狮宫，我要去追那个风。不管风怎么吹，石狮宫都会去追，把它赶走。对，不要来攻击我们的家。
你们这样试，然后我们是狂风暴雨。好，所以小狮子请就位。这时候第二个游戏呢是大人要把浴巾轻轻的抛在空中，小狮子要把它包进来，对，不要让它攻击这个人体。好，准备了，预备备，开始。抓到，包进来滚一圈。然后可以再第二次咯，反应快一点哦。赶快把它抱起来，滚一圈，很可爱，很棒。最后一次，我们大一点的风雨。好，我们最后一起变回安静的狮子宫。动不动？好，在上一集我们有准备了 A4 的白纸或是被子来进行以指共舞的亲子活动。今天我们要来点变化，要请大家再准备红色的笔。那小英老师准备的是红色的蜡笔，任何红色笔都可以。我们要做什么呢？我们要做一个就是在我的家乡美丽懂得的油桐花。对，油桐花。好，要怎么做呢？油桐花是白色的花瓣，中间有红色的花心，对不对？所以你只要指着中间，这样子。我们是做比较写意的油桐花，自由的画一个星星，放射状。对。好，然后呢，把纸握在中间，中间这个底压着。对，然后你就是自由的把它稍微捏成。这样一朵花的形状，把中间这样捏起来，捏成一个比较圆的形状，然后中间有花。好，完成了我们自创的创意油桐花之后。你可以放一首非常轻柔的音乐，我们要跟宝贝来一首花之舞。好，你可以因为这个纸啊，你要让它在手上轻轻的平衡，所以是很温柔的流动，转圈圈都不能掉下来。大一点的宝贝，你可以练习只用手指头平衡。邀请爸爸妈妈跟小朋友来一个很浪漫的油桐花的舞蹈。全家人，我们一起绕圈圈。我可以打开，你可以全家来排一个队形。很有感觉哦。好，最后 ending， 你把花放在身体上，任何位置，再摆一个造型。真的完成了我们美丽的花之舞。哇，大家今天都很棒哦！我们的课程也快要结束了，最后也要邀请亲子们一起来呼吸静心一下，邀请亲子面对面，伸出一根数字拱，手指头，然后粘在一起。好，一样，你可以慢慢的游移。对，两个人互相的带领跟随，然后无论怎么动，很专心，手指头都不能分开，然后一起深呼吸，一起吐气，还有两次吸气，吐气，最后一次吸气，吐气。好，最后我们给彼此一个大大的拥抱，谢谢今天一起跳舞，拜拜。
为三八，当然了。哇，听完故事，你是否觉得原来我们的故乡高雄藏着这么多有趣的故事啊？如果今天的故事地点你也曾经去过，甚至拍下美美的照片，别忘了上传到高雄市政府客家事务委员会的网站，跟我们一起分享哦。嗨拜，张磊了。